我们总是说着现在的北京太过繁华，而少了老北京的韵味。漫天的黄沙，沙尘暴很常见，但是你见过1901年的老北京吗？下雨天，积水成河的街道，根本没有排水这么一说。这是一组外国人拍摄的1901年的照片，一匹马走在泥泞的路上，